不知道子琳看了这些报纸会伤心成什么样子。蓉儿的事怎么会让她知道呢？是不是我也被狗仔队跟踪了？哎，那天明明是去道歉，怎么还会闹僵呢？为什么不忍一忍？但是，他把结婚戒指都还给我，我再低声下气还是个男人吗？现在内忧外患，我的危机大了。连我看了都受不了，更何况是子琳。管他是不是男人，危机处理第一步，回家认错去。不要看，你不要去看他，全部都是胡说八道的，看了只会让你生气。不，给我看，是绿萍，她终于开了记者招待会，她想毁了我们大家吗？她心中的恨，什么时候才能消除？我要去找她，我要去找她谈谈。子琳啊，你不要去，你千万不要去。你想，他把楚莲都修理成这样，他还会听你的话吗？他要是看见你了，你只会让他更受刺激。他一定是得了什么躁郁症啊，什么忧郁症的，不然他不会这么糊涂。可是，那怎么办呢？你赶快找云凡商量商量。子琳，妈妈跟你说啊，像云凡这样的丈夫，世界上没有几个。你不要再跟他怄气了，这样，你马上给他打个电话吧。快，给他打电话。我不要打给他，我不会原谅他，我们完了。哪有那么随随便便就可以说完了呢？啊？你不知道，他真的很可恶，他欺负我。他欺负你？他哪有能力欺负你？他欺负他自己。就为了那个误点，他怄到快要死，又被你姐姐整得没有招架之力，还被楚莲训了一大顿。在这个时候，费太太居然退还他的结婚戒指。他一生当中还没碰到这么背的时候，已经被弄得章法大乱了。你不是说你再也不回来了吗？是啊，可是我听到你一直在叫我，你说云凡快回来。你知道我一向拿费太太最没办法了，只好乖乖回来了。我一直在叫你。是啊，虽然你嘴里不承认，但你心里在叫我。你不是常说我会读心术吗？我读到了，所以就放下了我的自尊，放下骄傲，乖乖回来了。这几天是不是都没好好吃，也没好好睡，弄得黑眼圈都出来了？嗯？你少对我装腔作势，你这一套对我没有用了。
服没带够，回来拿衣服吗？我找到了。我就记得帮你带回来了。虽然已经大半年，你都没有找你的小冬瓜，可是我还是以防万一，帮你带了回来。如果你依旧坚持不许费先生回家当大冬瓜的话，你最好抱着小冬瓜睡，要不然你会睡不好。不要再跟我生气了，我认错了。你弄得我好心痛啊！你知道吗？以前根本没有这种心痛的感觉。但是现在深深体会了。我真的很心痛你啊！我不哭，我不哭，我不要在他面前哭。你说什么啊？为什么不能在我面前哭啊？你说的，不许在你面前掉眼泪。我不哭，我才不要用眼泪去迷惑你，去骗你。你迷我，你骗我，我甘心被你迷，甘心被你骗。那天我真的说了那么多混账话吗？我冤枉你，骂了你，让你百口莫辩，还不许你掉眼泪。是我不好，我被嫉妒弄昏头了。还有容儿的事，我也不该骗你。我到容儿那儿去，只是走投无路，跑去吐苦水。我喝了很多酒，我保证，我没跟容儿发生任何事。自从有了你以后，我再也没有对其他女人发生过兴趣。其实你提到容儿的时候，我就应该解释清楚的。不过我也是人啊。我也有人的毛病啊！你一退还结婚戒指，我就气了。好了，你原谅我，我们讲和好不好？嗯？你知不知道？你这样垂着睫毛，很迷人哎。嗯？你不出声，我只好闻你喽。
云凡，云凡，费太太早，醒了，睡得好吗？送给我的新娘。你一大早就起来了，一大早就去买花。什么新娘啊？我还算新娘吗？你每天都是我的新娘，今天尤其是。费太太，我知道送花是很俗气的事，可是一时之间想不出比送花更好的点子。这些日子呢，费先生让你受尽委屈，这束花是表示我的歉意。是我的结婚戒指。啊！现在开始，我们约法3章，以后吵架归吵架，结婚戒指不可以随便退还。这很冒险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不是我这么包容你，台阶很难下的。是你包容我，谁的台阶很难下啊？当然是你的台阶了。你这么骄傲，还掉了东西，你怎么要回去呢？啊，不是，是我的台阶难下，好不好？不知道你还肯不肯把戒指带回去？好了，现在你重新戴上戒指，不是我的新娘是什么？那我的幸福双馨呢？那个没办法还嘞。那天太生气了，你说它毫无意义，我一气就把它丢进垃圾桶里去了。你怎么把它丢进垃圾桶里去了？哪个垃圾桶啊？不记得嘞。我去看看，还能不能把它找回来。没有啊。别找了，先穿上。来，我把它丢到办公室的垃圾桶，大概找不回来了。你怎么搞的？你怎么把我的东西给弄丢了呢？差一点连戒指也一起丢了呢。不过还好，我一想，好歹是结婚戒指，不能丢，所以才保留下来。费先生，早餐准备好了。我们吃早餐吧。来，阿秀啊，我来伺候费太太吃早餐，你去忙你的事吧。好啊。来，你干嘛要把早餐拿到房间里面来吃啊？我看你几天都没好好吃东西了，让阿秀给你做了一顿营养早餐，吃吧。我先去洗脸刷牙。哎，吃完再去刷牙也一样啊。来，快吃吧。呀，我的幸福双馨，费云凡。费云凡，你好坏，好坏，好坏啊！你骗我说你把它弄丢了。费太太，早知道先丢一下会得到这样的效果，那个戒指也应该先丢一下。帮我戴上。费太太，早知道先丢一下会得到这样的效果，那个戒指也应该先丢一下。帮我戴上。你怎么一直都长不大呢？还像小孩一样。只要一生起气来，就把所有的东西都还给人家。你拿走我的东西，难道只有这2样？你偷走的东西怎么还我？
我偷了你的东西？你偷走我的心，偷走我的感情，偷走我的骄傲，偷走我的男人气概，好多好多都被你偷走了。以后不要随便退还我东西，知道吗？因为你已经还不起了。那你以后不可以凶我，不可以吼我，也不许不相信我，也不可以到蓉儿那里找安慰。如果你要到蓉儿那里找安慰，我也去找我的安慰。哇，费太太，你好狠啊！啊，我都答应你，反正我被你吃定了。我们被绿萍的事情搞得乱七八糟的，媒体又写成那样，我们连更正的能力都没有。于帆，你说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我累了，我不想再谈论这个话题。总而言之，我相信绿萍，我们大家把她治好了。妈，我上去了。喝点果汁啊。不了。上去休息吧。真是够他受的。云帆，你千万不要再给他泼冷水了。他的那颗心啊，完全系在绿萍能不能原谅他的这件事上了。怎么你以前都没有告诉过我，你有那样重复的梦境？我没有说过吗？你没有说过。原来我是你梦里的天神，原来我真的在你梦中存在。你那个梦撼动了我。你真有这样的梦？真的。不过有过很多版本，有的时候掉下悬崖的是楚濂，有的时候掉下去的是绿萍。不过通常都是我。我会游泳来救你。我不确定那个人是你，是一个身上会闪着光的人，我看不清楚他的脸。后来在梦园，我又一次做了这个梦，梦里我看清了他的脸，那个人就是你。云帆，我知道了，就是那天你叫着我的名字醒来。云帆，原来是这样。是，你记起来了，就是那天。你知道吗？今天无论在大卖场，还是在记者招待会，你都没有演戏。你那么真实，真实到让我心痛。子琳，你表现得太好了。还不知道明天的报纸会怎么写呢。要有心理准备，他们可能认为我们在搞宣传，仍然写得很辛辣，也很有可能用他们自己的解读写得乱七八糟。但是我想，在短时间之内，他们会给我们一点空间，因为相信我们的人会不忍，不相信我们的人会怕被我们利用。总之，绿萍的爆料行动大概不会再收到什么效果了。但愿如此，希望绿萍真的能醒过来。绿萍会不会醒来？关键人物还是楚濂。这个楚濂
日子不好过。绿萍一路走来，根本没有给自己留退路，对楚莲的伤害已经太深，以前已经谈不上爱了，现在怎么可能相爱呢？除非他像你一样，肯去重建绿萍。费太太，费先生有你的包容，有你的鼓励，有你的配合，还有你的梦中天神来协助。即使这样，还偶尔会出问题，发生退还结婚戒指这种事，楚莲就难了。说实话，我对楚莲还真有点同情，有点佩服。她几乎像个圣人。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你有把绿萍形容成地狱，有那么严重吗？好了好了，我乱用成语，该罚。非常谢谢你说那句话，费先生好感动。哪一句？我是你的现在和未来。但愿楚莲也是绿萍的现在和未来。哎，你的茶。记得那天我们吵架的时候，你说了几句让我非常震撼的话。你说，你根本不要当 DreamsLink 的代言人，是我逼你的，是我利用你的。喂，那是气话，你也放在心里啊。那是因为你说要让我维护公司的形象，维护 DreamsLink 的形象，我一气之下就顺着你的话来反驳。你说过，吵架的时候说的话是不能算数的吗？费太太，我现在不是翻旧账，我只想弄清楚。你坦白告诉我，当 DreamsLink 的代言人，是不是你很大的负担？你真的喜欢吗？在今天日报没登出那张照片之前，我是挺喜欢这个工作的。你为什么喜欢？为什么喜欢？这是什么问题啊？有的人为了可以成名而喜欢，有的人为了光鲜亮丽的拍照而喜欢，有的人为了工作本身而喜欢。喜欢一个工作，一定有他的理由。我想知道你的理由。其实，我第一次做代言人的时候，我也有些抗拒。但是看到你兴奋的样子，我就勉为其难了。后来我发现，我每次拍照上节目被访问的时候，你都会站在我身边，眼睛发光地看着我。如果我做得好，你还会鼓励我、赞美我，使我觉得自己有点飘飘然，觉得自己很伟大的样子。所以就是为了这些，而喜欢这个工作了。我懂了，你因为费先生的虚荣而接受了这份工作，你是为了我的快乐而喜欢这份工作。你一生都在为别人而活，嫁给我之后，又为了我而活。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真正的你是自由奔放，是无拘无束的，而我却把你局限在礼服、化妆、拍照这些世俗的事情里。子里，你真的让我好心痛。你为什么这么激动？我真的很喜欢这个工作。我
我换一个说法吧，你圆了我好多梦。如果飞向亚洲是你的梦，我会很高兴的贡献出我自己的力量，让你的梦也能完成。人会为别人而活，那个人的力量一定很大；会为了别人的快乐而活，那个人的力量就更大了。费太太，这是我最近听到的第二美妙的一句话。那第一美妙的是什么话？不告诉你。告诉我是谁说的？说嘛说嘛。某人跟我说过，说他的梦里有个天神，那个天神就是我。费先生，你真的很虚荣，很虚荣哦。只有某人说的话，才会让我虚荣。人同此心，只有某人的事才会让我快乐的去做。费太太，你今天说的话，让我非常感动。但是我决定，不再让你当 DreamsLink 的代言人。我要你真正为自己而活。自从媒体跟踪你，又让我们两个为了这个结婚闹翻，我现在怕了。什么飞向亚洲，那只是我的野心，不是梦。现在都不重要了。我终于明白，我的梦是什么。我不要你再受任何伤害，不要我们之间再起任何裂痕。你当了代言人，就会出名，出了名就会变成公众人物。这种照片事件还会在我们生活中重演。你不要我当代言人了。你认为我的生活会影响 DreamsLink 的形象？你那天说的不是气话，是真的。你误会我了。那天我不能把我心里最受伤的感觉告诉你，只能找个大理由来压你。但是我确实也说了一些实情。当代言人是沉重的，是有负担的。你确信你还要当吗？你让我考虑考虑，毕竟我是 DreamsLink 的代言人，不能有你这样片面的决定。你想开除我，没那么简单。谁说我要开除你？我是心痛你，啊？我明白你的意思了，说不定我当 DreamsLink 的代言人已经上瘾了。总之，我的事让我自己想想看。那好吧，我真的是心痛你。简直是艳光四射，这套衣服只有你穿才会好看。不过我要帮你换一条项链，喜不喜欢？我比较喜欢这条，可不可以不换啊？好吧，也够美了。你知道吗？你决定上节目，实在让我很意外。做事要有始有终。我警告你哦，在我没有决定辞职以前，你不可以随便开除我。我说了多少次，我不是要开除你，我只是心疼你。
我只是有一点小自私。什么小自私啊？舍不得别人看你，舍不得让那么多人议论你，舍不得让你被媒体渲染，就是有很多的舍不得。好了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走吧。走。今天口红颜色会不会太淡了？帮他补一点。哎，不用了，我喜欢这个颜色，比较自然。谢谢啊。喂，你不要走开哦。我不走，我就在那边。你好，请坐。各位观众好，我是沈芷蓉。今天我们名人在线节目很荣幸请来了法国 DreamsLink 产品代言人汪子玲小姐。你好，汪小姐，能谈谈您成了知名人士以后有什么感受吗？我现在只能用2个字来形容，我觉得好累。我记得我第一次上电视接受访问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又紧张又兴奋。经过这段时间，我慢慢觉得当女人真的很不容易，当名女人就更不容易了。我觉得我真的很累，甚至有点精疲力尽了。是因为成名后媒体给你很大的压力吗？我不否认这一点。我觉得当一个平凡的我突然变成大众焦点的时候，我确实会有种飘飘然的虚荣感。等到虚荣感过去，我很快发现这种多姿多彩的世界并不属于我，我属于一种也是一种梦幻的不切实际的世界。也许吧。我从小有很多梦，可我的那些梦里没有过多的虚荣、追求名利。当代言人，我确实觉得有点不可思议。我真的很高兴，很满足。在这里面，我学到了很多新鲜的知识。然而，紧接而来的成名，还有媒体的注意和追访，我确实有点始料不及，甚至有点招架不住。我必须承认，这次媒体的追访，它使我受到重伤。我的亲人几乎个个都受到伤害，没有一个可以幸免。所以，我现在宣布，我将辞退当 DreamsLink 的代言人一职。汪小姐，你这样不觉得很可惜吗？这是我最后一次上电视节目，也是我最后一次面对媒体。我希望大家能让我回到我原来的世界。我的梦是过与世无争的生活，我的梦是专心完成我的写作。当然，我的梦里还有一个最重要的人，费云凡。在这里，我想对我的先生说，经过这段不平凡的日子，我觉得刹那间的光辉并不能代表永恒，只有真爱、惜福才能享受到永恒。我感谢上天，在我平凡和不平凡的时候，都有你陪在我身边。我希望在未来的日子里，我不是你产品的代言人，而是一个平凡的、称职的、和你友情相守的费太太。祝福你，祝你早日完成。
阴险，居然让我措手不及就辞职了，而且是公开辞职，连挽回的机会都不给我。我啊，是引咎辞职，在你开除我之前，我呢，鞠躬下台。对不起，你要为 DreamsLink 重选代言人了。DreamsLink 是你的，它为你而存在，因为你而成功。除了你，没有人能做它的代言人，你是唯一的。现在你不做了，这个产品也就没有代言人了。那没有代言人，销路会不会受到影响？销路已经不在我的考虑之中。你知道吗？你今晚在电视台说的那句话，现在打败了梦中天神，要排第一了。哪一句啊？你说你要跟我友情相守，当个称职的费太太那句话，不行哎！你这样每天感动我一次，会让我受宠若惊的。你忘了吗？费先生有个毛病，一旦受宠若惊，就会得意忘形。所以，如果我得意忘形的时候，你可不能怪我，因为都是你惹的祸。怎么个得意忘形啊？你知道吗？从来没有一个女孩让我这么着迷。子立，我想听你说一句话，想了2年了。我好想听你说，可不可以跟我说？什么话？3个字的。就是不说。你画的像鬼一样。耍我！我看你往哪跑！你还跑！不要接电话！喂？什么？要我和袁凡马上过来，有急事。好好，我马上就来。吕萍，美好的夜晚就此结束了。我一回家就发现我跟绿萍姐又闹得不可开交，爸妈走到楼上不敢下来，绿萍姐还不停地砸东西。我过来好好谈一谈，我也到楼上避淡去了，有事再叫我。我恨你们！绿萍，楚莲，你们又怎么了？大家不是已经讲和了吗？绿萍，你不是说你从来没有恨过我们，只怕我们不爱你吗？你已经听到全家人的呼唤了，我们是爱你的，你为什么还要生气呢？什么叫从来没有恨过你们？那是被你们逼的，集体陷害我、绑架我，逼我说出口是心非的话。那只是打发你们、配合你们的一句台词，你懂吗？他们这么做，是故意衬托你的好，故意让我众叛亲离。我现在对你们的恨，只会更多更深。费玉兰，你这只商场老狐狸想出这样的诡计来陷害我，我现在仇人里，你是第一个。我的诡计只是用来自卫，在我拿出办法之前，早被你打得手忙脚乱，一败涂地了。
难道只许你出手？我们连应变都不行吗？你们走吧，别理他。你们根本就不应该来，他已经无可救药了。你越是理他，他越是会发作。走吧。没错，你就是要跟你们没完没了。哪有你这样的人啊？我们怎么做都是错，你到底要怎么样？都有他的给你，是不是？够了，够了！你们就不能讲和，不能重新来过吗？我不明白，我们好好相处，怎么就这么困难？我们从小到大相亲相爱，回忆我们的童年、青年，往事一幕幕都在眼前。我们现在变成这样，不是太可悲了吗？你居然还摆出一副痛心疾首的样子。从前那个绿萍已经被毁了，我的腿，我的悲剧婚姻都是拜你们所赐。你们不知悔改，还摆出一副伟大善良的样子，召集全家人对付我。你们想用谎言跟欺骗来隐藏你们的罪大恶极吗？从前那个绿萍已经被毁了，我的腿，我的悲剧婚姻都是拜你们所赐。你们不知悔改，还摆出一副伟大善良的样子，召集全家人对付我。你们想用谎言跟欺骗来隐藏你们的罪大恶极吗？你给我听好了，你要骂楚莲，我不能帮她说什么。子玲是我太太，我不能允许任何一个人在我面前侮辱她，就算是你也不可以。像当初车祸发生以后，子玲恨不得能够代替你，为了你哭得死去活来。是我一次一次说服她，我用骂的，用吼的，用劝的，让她重新又站了起来。没错，你失去了一条腿，可她也失去了半条命跟她的爱情。她被逼着跟我去亡命天涯，她为你做了这么多的事，却换来你这样恶毒的批判，实在太不值得了。伟大，你真是伟大！我现在才知道，你这个结过3次婚的男人原来是一个情圣。子玲放弃她的爱情，你却带走她的躯壳。原来你跟楚莲就是这样共同拥有子玲的。你们3个就是最奇怪的3合1共同体。我现在终于知道，当年的绿萍确实死了。现在的你，没有美丽，没有温柔，没有爱心，也没有尊严，只会乐此不疲地抱着仇恨过日子。我居然还妄想用全家的力量来换回你，根本是白费功夫。你对子玲才白费功夫呢。你知不知道，在你们没有来以前，楚莲亲口跟我说了什么？够了，停止吧，不要再伤害他们了。他大声亲口的跟我说，他爱子玲，他会爱她一辈子。他就算不用占有子玲，他也会跟他的心相爱。他们之间的爱，你懂吗？你插得进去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就是你的前车之鉴。我今天受多少伤，将来你也会受多少伤。于凡，带子玲走吧。他是见不得你们的好的，千方百计想拖你们下水。以后千万别接了他电话就赶过来，赶紧走吧。我话没说完，谁都不可以走。我问你，你还爱楚莲吗？当着我跟云凡的面把话说清楚，不要把我当记者，不要用过去跟未来逃避问题。回答我，说清楚。你说，你说，你说呀！子玲，我们走。你不需要回答这个问题，我们不必跟着绿萍转，我们快走。魏云凡，我知道你的账文在哪儿了，你根本就不敢面对这个答案。你还笑我？你比我可怜，你比我可怜多了。玉萍，玉萍，你看看我，
我们姐妹连心，我最了解你。你心里绝对不可能没有爱，你有的，你有的，你有的，你马上把他找回来。你自己也承认过，你是活在爱恨交织里，不是吗？那么帮帮你自己，让爱盖过恨吧。不要在我面前摆出这副可怜的样子。你想让你的两个男人怜爱你吗？不要你救我！我看到你这个样子，我就恨你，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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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恨你！子林，子林，我恨你！你怎么样？要不要紧？你没事吧？啊？都肿了，我拿冰袋去。好啊，非常好。我举手之劳，让你们两个男人原形毕露。你看到没有？你永远比楚莲慢一步。你知道吗？子琳从小就喜欢走边边，因为她每次一走边边，楚莲就害怕的要命，魂不守舍。她怕她掉到悬崖下面，所以她每次一定会飞奔到她身边去救她。至于你这个天神，就只能在水里等楚莲失手捡现成的。你的婚姻根本就是守株待兔，你要当心啊！当心明天楚莲也会学你，跟你的小天鹅亡命天涯。刁钻恶毒，不值一救。我来。楚莲，与其痛苦下去，不如早点做个了断。这样的婚姻可以结束了。如果需要我帮忙，我整个律师团都支持你。我们走。还好你妈已经睡了，要不然看到你这样，又要追问个没完。很疼吗？肿这么大一个包，只用冰敷恐怕没用啊。偏偏我又不懂伤口处理。早知道你常要面对火药库，我该去学一点急救的常识。会不会太冰？等会儿淤青没消，又把皮肤冻伤就糟了。子琳，子琳，你怎么样啊？会头昏吗？睁开眼睛看看我。你怎么哭了呢？很疼是不是？你说话啊。我带你去看医生，我们去挂急诊。我不去看急诊，我没事的。云帆，你抱紧我，让我好好哭一场。每次都是这样。只要和绿萍在一起，你就情绪崩溃。看你掉眼泪，我很难过，你知道吗？你能不能答应我，不要让自己一次又一次的被伤害呢？以后我们能不能不理绿萍呢？啊？你今晚不该对绿萍那么严厉，最后更不应该让楚莲和他离婚。
你还让你的律师去支援他，你这不是越帮越忙吗？为什么不可以呢？你不觉得离婚对他们两个是一种解脱吗？根本就是放弃了。离婚以后，你让绿萍怎么办？你以为他能像过去一样，身边围绕那么多的追求者吗？不是没有可能啊。我是说，他还很年轻，如果能够心胸开阔的话，他一样会是人见人爱的绿萍啊。不一样，当然不一样。他少了一条腿啊。那又怎么样？他还能够说话，还能睁开眼睛看，还有灵活的双手，还能走路，甚至还可以发疯，开记者会，拿着手机敲别人的头，他太能干了，根本用不着你来为他操心。现在要救的人不是绿萍，是楚莲啊。你看，你说的话，没有一句是站在绿萍的立场上去说的。只要楚莲能够好好的对他，好好的爱他，他们两个就都得救了。你比我更了解楚莲，你告诉我，闹成今天这样，楚莲还会爱绿萍吗？爱是那么简单的东西吗？啊，我培养了整整2年，我都还不敢有把握的说我100%的得到了。难道你认为绿萍可以得到楚莲吗？我觉得绿萍根本配不上楚莲。你什么时候变成楚莲的拥护者了？你不是很讨厌她的吗？我不是讨厌她，我是顾忌她。做人要诚实。这些日子以来，我眼看她承受的忍耐的，我不能不佩服她，就因为佩服她，也更加顾忌她。我的心情你不会懂的，因为你不想懂。你从来不曾走进我的思想，走进我的感情世界里面。我也不晓得，你是真糊涂还是装糊涂。你在和我生气吗？我们到底在吵些什么？算我什么都没说。让我帮你冰敷。淤青越来越扩大了。你虽然不说，我知道你很痛，头痛、心痛，到处都痛，是不是？好像我们从刚开始认识的时候，我就是一个头痛、心痛、到处都痛的人。你就忙着帮我冰敷、热敷，帮我止痛。是啊，除了在法国的日子，那个时候你很开心。不如这样吧，我们收拾行李回法国。现在回去，正是郁金香盛开的季节，我们回去赏花，啊，我们去浪漫海岸看海，我们扬帆出海，好不好？啊？去赏花，去看海，我现在哪有心情想那些？我不能扔下绿萍不管啊！我也知道是这样的答案，不过问问而已。来，我能够做的也只有冰敷、热敷和止痛。原谅我，我很怕你去楚家，那儿有一个很可怕的女人，随时想伤害你；那儿又有一个很可怕的男人，随时想保护你。而我的自信心偶尔也会坍方一下。到底不是你把你自己交给我的，
是命运把你交给我的。我不知道命运待我时厚时薄，我更加不知道他对我下一步的安排是什么。不要怕，命运只让我们相遇，相遇后，我们共同创造命运。我们有 Dreams Link， 我们有幸福双星，还有属于我们的普罗旺斯，还有我们的梦园，浪漫海岸。这些点点滴滴，都是我们的回忆。让我们一起共同创造我们的回忆。将来，等我们老了，讲给我们的孙子孙女听。费太太，你又感动了我。你跟我说的这些话，我要把它印在我的脑子里。我跟你说，我的脑子像电脑，所有你输入的东西，我都有保护程序，永远无法删除。